这是 David Barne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英国伦敦，2006年5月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一，四，《感遇四首之四》，张九龄。江南有丹菊，京东有绿林。起依地气暖，自由岁寒心。可以见家客，奈何祖重生。运命为所欲，循环不可寻。徒言树桃李，此木岂无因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